中银行最近发现讲，有几多张500块的假钱走入到市面，甚至出现伫咧毒品交易案查扣的现金内面。警方是继续追查伫咧新店内抓到一个46岁姓电的查甫人，伊利用美工背景一个做假钱，而且伊做这假钱呢是一般民众无法度分辨是真也是假。 查到这一捆一捆的假钱，摸起来真粗，无反光条。客气若是收到这类的假钱，民众若是起疑，简单几招就使看出真假。不过，只有万一来摕到这种的，连市面上检查的假钱拢分袂出来，莫讲是民众看袂出来。因为这张500块的纸票，这讲真有，也有安全线，该摕对光看嘛，还有浮水印。台北、新北、桃园、贵人20外间银行陆续反映，有放啊敢若真的纸票是假流出来。 田姓范闲曾经交付300多张的500元伪钞给毒品范闲，比对伪钞序号与中央银行提供的伪钞序号相符合。 专一逼出来是因为警方伫查缉毒品时，对毒贩徛街发现假钱，事后甲中央银行通报共款，顺线一直入，才抓到40外岁姓田的查甫人。伊有美工的背景，伫新北市的工作室更加互敲到做假钱的器具，假钱疑似供应予不法集团乌食乌使用，经过一层一层转手留入市面，就惊1000块真简单，互人看破，有是专门做这个500块的假钱。 像它这个不会变色，真它会变色。对，它这个还没办法做到变色。这项防假功能被破解，安怎用看出真假呢？警方就提醒用成无这纸钱乌白纹的所在，会碰触纸面，纸钱倒边下面的数字，角度无同时也出现油白的变化。这个所在拢会使注意，因若是一个无注意收到假钱就破财了。记者综合报道。